此都能够像那个金色香槟一样哦，从此两个人的感情像香槟细水长流，然后永远的甜甜蜜蜜哦。那生活多彩多姿，像金色的香槟一样，都能够发出金色耀眼的光芒。那请比今天爱情金字塔，也祝福我们的一豪跟素荣未来的成就可以步步高升。现场朋友掌声鼓励，谢谢。现在请我们的一豪跟素荣的往舞台中间移动啦。好了，那现在呢，我们的新人已经站在我们舞台中央哦。